最近传出呢，这个康熙来了要吹熄灯号，很多粉丝呢心都碎了。不过陈汉典倒是没有失业，他最近要跟阿雅还有纳豆合组雅典娜轰趴。而今天第一集录影呢，他就身穿呢这个雅典娜的衣服，而且还戴了金发，哎，看起来还算有一点漂亮哦。我欢迎汉典，戴着金色假发，扮着女装艺人陈汉典，重回熟悉的摄影棚，只是不再是助理主持，改跟纳豆、阿雅一起主持新节目《雅典娜轰趴》，首录效果好不好，连蔡康永都很关心。OK 吗？我说 OK 啊 ，OK 啊。然后他说，啊，真的吗？啊，我倒是挺担心的，因为有你。毕竟三人要对打的节目是天王吴宗宪的综艺玩很大，阿雅先呛虾，表示自己比宪哥还要好笑，放话要找对方来上节目。雅典娜三人要怎么从谈话节目玩出新梗，也让三人伤透脑筋。除了有不同的故事之外，最重要就是我们三个人搞笑，就是要好笑。对，我觉得我们节目可以定位为 party 型的节目。毛他自己长一长，他哎，大家都直了，这化汉典化妆好多。三人首次搭配就要挑战综艺的周末黄金档，虽然彼此笑声首录默契已经超高，很怕是最高峰，但纳豆跟陈汉典要从绿叶转型成红花，就此接下主力重任，还得看观众买不买单。 UDN TV 王彦均、游昌化台北报道。